应常尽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《太上清净经》第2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。吾不知大道无名，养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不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清者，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而心扰之，人心好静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，诚其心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单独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诚，欲未浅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。所空既无，无亦无，无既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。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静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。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不争，上士好恶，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华印证考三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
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年宗序，女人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佛堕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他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昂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吴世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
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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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顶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谢谢师瓜。顶禅师晚安，后学学习完毕，也谢谢各位。明天你要放心哦，你帮我改期好吗？好的。谢谢。那明天由后学代替点传师好吗？好，谢谢你。感恩。到时候再通知一下哈，拜拜。好，好。晚安。感恩啊，很优秀的浅显，晚安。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浅显啊，晚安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护前人师辈，感恩各位点传师师辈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国瑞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